历史上有多少在我们这儿被打跑的部落跟民族，哎，到了其他地方重新建立国家，并且称霸当地的，很多就是在我们这儿混不下去了。啊，网友不是还有一个词吗？叫做"东亚怪物房"。我们看几个啊，在我们这儿混不下去，跑到别的地方称霸的，贵霜帝国。我们知道啊，贵霜帝国其实就是大月之人建立的嘛。月之人开始其实就是生活在我们甘肃这块的。你看啊。月之故居敦煌祁连监为强国，匈奴冒顿攻破之，老上单于杀月之王，以其头为引器，于众遁逃原去，就是没干过匈奴跑了。稍微说一下啊，大家看这儿看没？是音之，就是我们古代的书籍也会注音的，它只要不注音，它就不做他读，就是月之，没有肉之这个读法。还有什么蒲简啊，父子。啊，这些读音啊，就是完全瞎扯，就是在那儿装。好，我们说正题啊，这是被匈奴打败了，国王都被杀了，头骨被人家做成了饮酒器。这不是后来汉武帝还准备联络他们一起打匈奴吗？那这群人跑到哪儿啊？跑到了现在阿富汗那块儿，并且打败了当地的巴克特里亚王国。我们史书管他们叫大夏。大月支呢，把当地分为5部，其中一部叫贵霜的，后来啊统一了当地，然后建号贵霜。这个国家在当时当地还是非常强的，其势力一度发展到印度河流域。我们看地图啊，范围很大了。当然，我们的史书当中啊，一直称他们为月支人啊，从不叫什么贵霜帝国。而且这个贵霜帝国跟我们是有过冲突的。月支王要求汉朝给他们和亲，就派个公主过去，被当时的西域都护班超给拒绝了。结果呢，贵霜帝国派了7万人来打班超，被班超啊用很少的兵力击败。班超不知道什么贵霜帝国呀，他觉得就是一群被匈奴击败的月支人嘛，对吧？要来要我们公主啊，哪远回哪去。我们再说说把他们打跑的匈奴人。西方史学界一直不太承认匈人就是匈奴人，不承认的原因一会儿我会说到。但是我们这边啊，一直有研究这个问题的。公元89年到91年间，汉车骑将军窦宪啊，对匈奴展开了一系列的打击，在击落山之战彻底击溃北匈奴。全军追至斯曲比提海附近，今蒙古国乌布苏虎。此战过后，汉军在距边境3000里外的燕然山刻石击攻，以彰我大汉军威。这就是乐石燕然。好，那经过这次打击，北匈奴彻底崩溃，开始西迁。我们这边的啊，已故北京大学历史系教授齐思和老先生有篇论文《匈奴的西迁及其在欧洲的活动》，网上有啊，免费的，大家感兴趣可以看一看。这篇论文非常系统地论证了怎么迁过去的，以及迁徙路线。论文非常长啊，就不细讲了。我们看一下当时西方的史料，当时罗马人关于匈人的描述：粗壮的脖颈，面部较平，且胡须稀疏。大家看到啊，这就不是个欧洲人的长相。还有啊，他们还记载了匈人的战法，说这些人啊全是骑兵，以弓箭作为武器发射密集迅捷，队伍来势凶猛，去势如飞。阿兰、哥特、罗马皆因此战败。大家可以看看这个战术啊，再对照我们《史记·匈奴列传》的那个战术，其长兵则弓矢，短兵则刀铲，利则进，不利则退，不休顿走。看到没？这就匈奴的传统战法。至于说啊，西方史学界为什么不太愿意承认这个匈人就是匈奴人的后裔啊？这个原因很简单，无非就是他们不太愿意承认嘛。他们称之为上帝之鞭的阿提拉啊，是被我们汉帝国打跑的一支来自于东方部落的后裔。耶律大石前天刚讲过啊，他都不属于那种是部落迁徙，他是国家被灭了，对吧？辽被金所灭，他呢带了200多人跑了，一路上啊靠着接济，靠着这个契丹的威信，搞了点牛羊，跑到可敦城呢又忽悠了当地一群部落，就这啊，到了现在我们新疆鄂密县这个地方称帝了。之后西征击败当时中亚霸主塞尔柱帝国，称雄中亚。你看都这样，这些啊我们可以把他们看成是我们的小号。那如果说啊，我们这边大号过去啥样？大家可以看看拔都西征、序列物西征，那不是开玩笑的。如果大号发动西征啊，你别管什么伊斯兰世界，还有基督教文明，它联合一起都扛不住，那都毁天灭地的。就打仗这块啊，我们春秋战国已经玩得炉火纯青了，你就别管冷的热的。既然讲到这儿啊，我们稍微说一下民族自信的问题，也就近百年吧，对吧？百年屈辱史，从另一个方面看呢。啊，也是给我们这个屹立于世界几千年的民族啊，算是提了个醒吧。那不是落后就要挨打，那是落后就要灭族的，那是一个民族存亡的问题。近代史就算是给我们这个民族的一个警醒。好在啊，我说我们中国人，我们骨子里这份民族自豪感啊还在。只要是正常的中国人，我指的是正常人啊，
我们这个民族几千年积累的民族自豪感，它不会因为近代百年屈辱史而荡然无存的。整个人类文明这个维度，几千年的时间线，百年它就是昙花一现了。我们现在不又回来了吗？虽然说那段屈辱的历史对我们民族自信心啊是一次严重的打击，但是我们的脊梁没有被打断呢，我们内心深处，啊，几千年积累的民族自信还在啊，就是那个火种，它从没被熄灭过。只要有一个强大的组织把中国人民组织起来，啊，什么人我们干不过呀？抗美援朝，大家看到了，50年以后，我们内心几千年流淌在我们中华民族骨子里的那种傲气又被重新点燃了。就是你别给我这个那个的，大家看看那年代的人，你算什么呀？哦，不管你什么国家，你要欺负我就干你。我们这个啊，几千年实实在在的民族自信，那不是虚的。它不像有些国家，你弄点这个那个的，对吧？给自己壮胆儿，它其实内心虚得很。我们就是实实在在的。所以说，还有一点就是，我们有些人也不要一天到晚就在那儿整的有的没的，在那方面找什么民族自信，没必要。我们本身就有。